然后我演床戏是吧？那你演床。其实要拍一张照片都不容易吧。尖叫声马上就要出来了。所以这是什么水床是不是？此时我们都想变成水。哇，怎么声音会让我想到高美呢？简单的说就是没穿上衣嘛。简单的说就是今天上来穿。简单的说就是我穿太多了。好，我知道。哎，这个主持人。